1981年退伍，1981年5月退伍。我到了1982年5月的时候，已经到台北来。我找了4个月，1982年的9月，我来到这个淡水河口北岸这个地方，这个叫做淡水港。以前是没有淡水港，这整块区域，这个区域全部都是沙丘，全部都是什么沙丘？可它现在变成这样子，为什么变成这样子？大概在1983年，我离开那里地方的时候，这里就慢慢盖出来，盖出今天的样子。可是以前都是黄金沙丘，只有我一个人在那边。我选择这里给各位看，就是我当年在那里的所有的状况，看起来像丝路一样。1982年拍的沙仑海水浴场，这个地方只有一些以歌星来拍什么 NTV 啊，会在这里出现，还有一些是淡水的人来到这里，在那个海边的食物捡一些海瓜子，把海瓜子捡了很多，然后再卖到淡水有一家海鲜餐厅叫做海丰楼，就在那个地方。我在这个地方从1982年12月每天到这里，一直到隔年1983年9月到1983年的5月6日才离开这里，一直记录这个地方的环境。这是当时人家拍我的照片，各位可以看到，这是冬天的时候用16厘米拍纪录片，那个人叫做刘彦霖，拍自然生态纪录片。当时拍自然生态纪录片的底片非常非常贵，那这是当时的一个专案给大家看。那这是我当时拍的，在风吹沙的时候，鸟来的时候的一种情景。这个后来都进入我的小说的场景，现场的鸟类的场景后来都变成我的第一本小说。后来我厉害的时候，我甚至已经可以到观察鸟可以画到这种地步了。我本来很讨厌、痛恨我的画画绘图，可是为了观鸟，我必须变成一个好的画家。不止变成一个好的画家，就是写实画家，还要把什么很多因为观察很细腻，就会把很多的精致的东西都写出来。这个都是这种能够看到那么细，这简直是变成东方番茄的专家。那这样的专家也只是可以在小说呈现，也不能代表什么。当然，最重要的是后来，其中一部分的最重要的成绩是出版这本动物小说。这本小说后来是开卷版，那时候那一年年度小说唯一被选上的，其实卖得很差，因为是动物小说，没有人想看。可是因为得到了开卷版的好书奖，又大卖，卖到今天还在卖。然后居然变成了励志小说，我也不晓得为什么变成励志小说，很悲哀啊！因为谈的是生态跟这类。那变成第二也好，反正这样好卖就好。好，大部分都是小朋友在读，跟国中生。